我们谈到了第46题，在下面这张图中，线段 AB 平行于 C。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印刷错误，我想它应该是 CD，这是一个印刷错误。好的，我想 AB 是平行于 CD 的，这可能才是他们想要的，因为你不可能平行于一个顶点。他们问 X 的值是多少？思考这个问题的方法是，如果这两条边是平行线，那么这个线段在这里是一条截线。如果我们像这样延长这两条线，让我看看我是否可以做好。如果我像那样延长那条线，如果同时我像那样延长这条线，线段 AD 就是一条截线。让我看看我是否能够做好。如果我像那样伸长它，你们看这是一条截线，而且我也能去另外一个方向。我觉得你们明白，如果它是一条截线，你们知道关于截线的什么知识？我们知道，我们来看，x 加上这个角和这个角相等的，因此这个角也是 x 加40度，对不对？因为它们是同位角，你可以通过检查发现，如果你绕着截线转圈，这是讲得通的，就是这样。这是 x 加40度，然后这是 x 减40度，它们显然互补。它们互为补角，这两个角的和必然是180度。我们来弄明白这个问题，所以 x 减40加 x 加40等于180，因为它们互补。我们看看40度抵消了，你只是减40加上40等于0，于是你得到了 2x 等于180度，x 等于90度，所以选 D。47题。五边形内角的度数，已知是 2x、6x、4x 减 6x 减16，6x 加2，最大角的度数是多少呢？首先，我们必须记得五边形的内角和是多少。我们经常画一个任意的五边形，让我看看我是否能画好。事实上，这有一个画五边形的工具，它是怎么工作的？一起看看。一。我正在试图画一个五边形，三、四、五。我不知道它是否和画线工具有区别，但是不用在意。在一个五边形里，我能画出多少个三角形？它能告诉我内角和是多少？这儿有一个公式。我宁愿你们自己推理，也不要用公式，因为你可能会忘记公式，或者更糟。你可能记得它，但是没有信心去用它，或者你在未来10年都记错了。最好是这样，如果你有一个多边形，只需要数里面的三角形的个数，很简单，这几乎比用公式还简单。所以一个五边形里面有三个三角形，它的内角和应该是三乘以，应该是它的内角和是三乘以180度，对不对？因为它里面有三个三角形，每个三角形内角和有180度。我知道你们看不到我刚刚写的这些角的和等于所有三角形中所有角的和，就是三乘180度等于540度，那是这些内角的和。现在他们要说每一个是 2x、6x 等等这些项的和等于540，我可以写，我要竖着写它们，这样很容易加起来。我们写 2x、6x、4x 减6。2x 减16，6x 加2，6x 加2，这会是最大的角吗？对吗？这个和等于540度。我们把它们加起来，减去6，减去16，那就是负12，加上2得到负20，对吗？那就对了，因为我们有负20，2x 加6x 是 8x，再加40，12。12加2是14，14加上6是20，于是我们得到20x 减去20等于540度。我知道你们看不到，我再写一遍：20x 减去20等于540度。我们把等式两边同时除以20，这样你就得到20减去1等于，我看看。54除以2等于27。
是 x 等于两边同时加上一，x 等于28。他们想知道最大角的度数是多少，就是这个角，对吗？它是最大角，是 6x 加2。6乘以28，6乘28是多少？这是48。2乘以6得到12，再加上4就是168，那就是168加2。加2就是170度。选 C 选项，第48题。角一的度数是多少？那么我们又将进入角度游戏，这很有趣，因为解决这种推理类问题，你可以用一些简单的规则推理出所有东西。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个角是36度，题目告诉我们这个角是一个直角，这个角就和36度角互为余角，对吗？36加上这个角，结果是90度。那么这个角是多少呢？这个角等于90减去36就是54度，对吗？它应该是54度。90减去30是60，对的，它是54度。这个角在这边，它是88度角的补角，那么它等于我用另一种颜色来写，180减去88，它等于92度。现在角一加上54加上92等于180。我们知道，角一加上54加上92等于180。角一，我们看看，54加上92是96，146，对吧？146放这里也等于180，两边同时减去146，角一等于。我看看，八十减四十得四十，于是八十减四十六得34。答案是 A。第49题，角 WZX 的度数是多少？他们想知道这个角是多少度。我们再做一次角度游戏吧。我们可以立刻得出这个角是多少度，因为它和132度角互为补角。所以它是180度减去132度，八十减三十二，八十减三十得五十，减二得等于48度。这个角等于48度，这个角加上这个角等于这个角，是的，这个角，这个角加上这个角再加上这个角等于180度。我不知道我刚才说什么了，我觉得我说错了，它的和把它写下来，这个角等于180度减去52减去48。因为这些角的和为180度，然后它等于180度减去，让我看看，减去100，对吗？等于80度，这个角等于80度。这个我们要求的角，在这个角的对面，或者在美国，我想他们把它叫做对顶角，对面的角或者对顶角。相等，或者说它们全等，因此这也是80度。选 A。第50题，正六边形的一个外角多少度？正六边形所有边都是一样的，它们都相等，所有的角也都是一样的。如果我们只知道内角和是多少，我们可以把它除以6。然后我们得到每个内角的度数，我们可以用这个信息算出外角的度数。我们来做吧。这次我又想画一个普通的六边形，我们画一个六边形，然后输出里面的三角形的个数，两条边、三条边、四条边、五条边、六条边。我这儿有几个三角形呢？一个、两个、三个。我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三角形，那么内角，这个六边形的内角和，不管它是否是正六边形，都是4×180度，等于多少呢？等于720度。180×20360，正确，等于720度。题目中是一个正六边形，因此所有的内角都是一样的，有六个内角。每个内角度数是720除以6，
六乘以12等于72，对吗？所以正六边形的每个内角是120度。我画的不是很标准，但我们可以假设这些都是120度，已经很好了。现在，如果所有内角都是120度，那么外角是多少度呢？我们向外延伸一条边。好的，如果这是120度，它的补角是多少呢？这个角应该有180度，180减去120是60度，对吗？每一侧都是一样的，我可以延长那条边，你也会发现那是160度，所以每一个外角都是60度，选 B。好了，我们看看我们还有多少时间。我还是等到下个视频再说吧，大家再见。